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诺诺，欢迎收看《兄妹生存》第14集。妹妹，咱家小麦丰收了，来再种一波。可算是成熟了，但是我们只有一个工具呀。哥哥，你干活麻利，你种呗，我种下花。我把家里所有的花都变成了种子，全都种上。虽然没什么大用，但是它好看呢。收完西瓜回到麦田，哥哥还在努力的干活呢。咦，好像少了点东西呀，稻草人呢？就是一个了。哥哥，你是不是放水把稻草人冲没了呀？野人猎手打没的好吧，小憨憨呐，你划水也就算了，还学会给哥哥按队名了。没有没有，我就是检查一下嘛。哎呀，这里真的有问题了，你看棉花都冲不下去呀。你这水是不是放错了呀？没放错呀，对的呀，里面为什么有两块耕地呀？你问我呀，我手里可没有工具哈。我老感觉不是我。好了好了，壮弟，我们商量着把房子盖哪儿。哥哥竟然要盖在红土地上，你是认真的吗？一出门红彤彤的一片，你眼睛看着不痛啊？我才不要呢。那我们下次再选，先去抓点蝴蝶，然后弄个花园什么的。这主意好，我赞成，先去做玻璃瓶。哎呀，这一激动瓶子就做多了呀，70多个呢，我哥那里不知道还有多少。又能搭哥哥的顺风车去找空岛了，自己都不用动脑筋，嘿嘿。但是好景不长，一到河边，天哪，你竟然有二级化石农。不是，你就这么走了，你不管我了。哎呦，你看那嚣张的。你跑不过我。你这笑的我都想揍你了。你看乐乐走得多慢呀。真是气死我了。好在没多久我就找到了空岛。哥哥，你跑得快又怎样？化石龙长得帅又如何？还不是找不到空岛。哎呦我的妈！刚上来就看着这蝴蝶在施法，抓起来抓起来！虽然是来抓蝴蝶的，但是看到太和情况，怎么可能不挖嘛？是吧？通通带走！哎，没火箭背包了，我火箭背包上气炸了，我忘了做。哦吼，你也有今天呐！这魔性的笑声谁顶得住呀？哎呀，怎么这么多矿石呢？这不是浪费我的时间吗？哎，哥，你是怎么上来的？嘿嘿，办法总比困难多。你以为我的小飞鼠是吃闲饭的吗？哎，快乐的时间总是这么短，我的优越感又没了呀。不过两个人抓就快多了，很快就30多只了。回家，我们还需要一把精准采集的斧头，找个地方挖少女符文去。咦，这不是我的小熊熊吗？他竟然找到我了，但是还一直去哪儿了？我先把他送回了家，有空的时候再和他玩。现在挖符文才是最重要的事情。两张水稻南头一起用，速度倒是挺快的，就是运气不太好呀。少女符文并不是很多。小可爱们，你们知道哪儿的效率符文最多吗？好在精准采集并不是很难得，很快我们就附魔好了一把链锯和一个太合金斧。来，砍草砍草，房子还没有呢，花园已经在心中成型了。嘿嘿，好啦，本期视频就到这里了，感谢大家的收看，拜拜，我们下集再见。